大家好，今天很开心来到这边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所谓的美丽新世界。因为这个世界里面不只是有我们实际的这个，我们人类活在这个世界里面，也会有慢慢会有很多虚拟的人物正在这个世界里面。很简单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例子。这是其实是在从我们的宜家家具找出来一张照片，这个 IKEA 这个厂商他们是做一些家具的，那这个行路里面其实就是看他们的所有的产品。他们在2014年的时候调查，他们发表一件事情，就是说他们其实这个宜家家具这个所谓的产品行路里面，75%的这种影像其实都是用电脑绘制出来的。所以大家在看这行路的时候有觉得说，哎呦哦，这些东西原来都是假的吗？其实不会，因为它已经饥渴乱真了。所以像我以前在做这个所谓的电脑图学的时候，我们最希望做的就是能够以假乱真，不只是这个产品行路，像现在最流行的这个所谓的扩增实境 （augmented reality），那基本上呢，你可以在一个你的环境里面呢放置一个虚拟的物体，然后你可以去观察它。这对比如说像是购物也好啊，或是会有一些其他这样方面的应用也好，这都是未来其实已经慢慢的，这个已经可以达到我们的所谓的目标。所以你看到这个鞋子，基本上所有的细节都可以看得非常清楚。或甚至说，大家看到这张图的时候，有看到什么特殊的一些情况吗？其实这里面有一位模特，她是虚拟的。所以呢，这位Emma 小姐。对，她是一个虚拟的一个网红，因为她在这个 Instagram 上面有很多的这个追踪者，她本身就是用电脑绘图画出来一个模特。对，你可以看她下面有些图片，就是说她在穿着不同的衣服啊也好，不只是这位小姐，还有比如说各式不同的这种虚拟的网红，已经慢慢的在我们身边慢慢的已经发展出来了。因为这个其实科技的进步，让这个所谓的绘制这种真实人脸的影像，慢慢这技术慢慢成熟之后呢。所以这种应用就会慢慢出来。其实这也可以大家先想到一件事情，就是说大家都可能知道说，比如说好莱坞演员，像我们举个例子，汤姆克鲁斯，大家都知道他是非常有名的演员，已经二三十年了。请问一下，你们真的看过汤姆克鲁斯的人举手？我也没有看过。对，所以真的没有人亲眼看到汤姆克鲁斯在你身边活动过。对，我们通常看到这些演员都是透过平面上或是立体媒体，说是像是电影也好啊，电视。或是报章杂志，但是我们从来没看过他这个人。所以，如果这个世界充满了这些虚拟人物的时候，对不对？因为我举个例子哈，因为我们平常在能够交谈的时候，都是我们的亲朋好友，比如说你跟你的父母啊，你的亲友，常常或者工作伙伴们，你常常会有面对面的交流。我知道他是真实的，但是当透过这些媒体的时候呢，上面就是真是假，其实说穿了就是有点算是三人成虎。假如说大家都觉得说他是真的，那就是真的。所以呢，那在以后慢慢发展的时候，像现在上面写说他是一个虚拟的人物，但是如果以后没有写的时候，那怎么办？所以前一阵子就出现一个新闻，就是说，因为有一个反伊朗的一个这个 Twitter 的一个账号，他实际上他是假的账号，就是说这个人是不存在的，只是后面有人去帮他写文章，但事实上这个人物本身是不存在，他人物的故事也是不存在的，所以这个世界。慢慢开始变成，已经变成，我们要去分辨真假。事实上，尤其是针对人物来讲，是非常困难的。那我们看这个虚拟人物这个技术呢，事实上在影艺界是用途的是非常广阔的。像是这是一个迪奥的广告，香水的广告。那这是算是比较早在开始应用所谓虚拟人物的一个技术。像是这个是得到所谓的 Visual Effects Society 这个视觉特效协会的一个。在广告奖，那他们做这个已经过世的这个格雷斯凯利，那是原本是很知名的女演员，后来当做这个摩洛哥的皇后，嫁去摩洛哥当做皇后，所以基本上她在这个2012年的时候重新重建她的这个形象。那你可以看出来背后里面所花的技术是非常庞大的，比如说她需要一个替身的女演员，然后呢在她脸上放置一些所谓的motion marker tracker。就是这些点呢，我们就可以知道说他的头是怎么移动的。那接下来需要去透过他以往的照片呢，去模塑他的模型，他的脸部的 3D 模型。那接下来因为皮肤是很复杂的一个反光的一个材质，所以呢要透过不同的方法去模拟这种皮肤反光的特性，最后再把它放在这个
这个所谓的这个替身演员的脸上，然后再去做合成。所以实际上这背后是有非常非常不同的技术去来推动这个所谓数位演员的一个进程。当以现在来讲的话呢，像是这个技术已经发展非常成熟了，只要有足够的这个资金，还有他的团队，基本上你可以创造出任何想要创造的头型。像这个是这个保罗沃克，他在不幸在拍这个电影《亡命关头七》的时候，不幸他出车拍一半的时候出车祸过世了。那所以呢，我们在当我当当当初我在为他低头的时候呢，就负责说我们要怎么让重建他的头型，然后再把它放回去电影里面去，然后让他还是可以继续来为大家演戏。所以，那基本上大家看到这些有些镜头的时候，基本已经以假乱真，不知道说哦，这个是到底是他过世前拍的呢，还是过世后拍的？那我在南加州大学的时候，就是追求想要追求就是所谓的这个复制人这个人脸的机制。我们在那边建造一个特别的一个硬体设备，我们叫做 Light Stage。那这时候已经是第五代了，对，所以演员可以在进去里面，我们做所谓的高精密度的这个脸部扫描。对，可以看大家看一下这个用相机拍摄出来的结果，就是在这个 stage 里面呢，我们打上不同的光源，对，然后这些光源都是因为透过数学计算出来的一个结果。一般我们看到人的脸部的情况，就是我们看到人本身会皮肤会有血色，就是比如说皮肤色的这样色调的一个颜色，或者说在某些地方会有所谓的泛油光，这个油光的话跟这个光的方向也有很大的关系，但是有时候脸上是会泛油光，但是你看它眼颊的部分啊，或者眼睛的部分都会反射油光，所以说女性朋友们可能就是非常不喜欢需要用那个，所以要用那个化妆品啊，去把这个油光给去除掉，或者说用些稀有面纸把这些油光的这个油的成分把它吸收掉。在摄影上来讲的话呢，其实我们可以透过偏光片，就这种用光的偏振性质把这个油光消掉。所以你看到这张照片的时候呢，事实上本身就是没有油光的，这是我们用偏光片记录下来的结果。那我们最有兴趣的一张照片呢，就是当你把这两张相减的时候，就是当你有一张照片是全部泛油光的照片的时候，你能够做什么？大家可以看得出来说，这上面其实有很多不同的皮肤的细节，比如毛孔啊也好，或者皱纹也好，都捕捉得非常好。所以我们就透过分析这样子的一张照片，然后截取说这个脸部所有的这个几何的资讯，包括你的毛孔要有多深，你的皱纹会有多长，都可以从这张照片来知道。所以呢，透过这样的一个系统，我们可以去做还原出来真的所谓的一个人脸的完整捕捉下来这个 3D 几何模型。你透过上色之后呢，就可以真的是可以还原，就可以真人并无恶意，但是完全是一个 3D 的一个模型。所以他们在用在这个技术就是用在这个影艺界是非常的实用。但是你要成立，你要创造一个虚拟的人物，你就必须要先知道说哦，他这个人长什么样子。比如我将要复制我本人，那我就要把我的脸先扫描起来，我的能够动作的脸部能够动作的一些肌肉都把它捕捉下来。所以我们那时候就透过这样做个计划，我们叫做Digital Emily 的计划。计划就是说，我们希望用透过我们这样的方法，然后创造一个虚拟的脸部。然后呢，让他开始做一些动作，然后我们再去问说，一些你就是观众，就是说这个东西到底是看起来是真的还是假的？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说，像是我这边举个例子，就是左边的话就是用电脑绘制出来的，那右边的话是实际真人的照片。对，当如果没有把它放在一起的时候，其实说穿了，你不会知道说那个是假的。但是放在一起的时候，可能大家可以看出哦，因为真的照片的话，是有些细节还是做到。但是我想要讲的例子就是说，这其实是已经是10年前的一个技术了。那这个技术已经在慢慢的也是在成长当中。所以呢，以现在的方法来做的话，其实会做得更好。所以这件技术其实因为是从影艺界开始来启发的，所以呢，用在电影上面的成分也非常多。像是这是做那时候做《阿凡达》的这个电影的例子，那时候是我们第一个承接这种好莱坞的案子，然后测试我们这个系统，也就是可以达到同时，你可以看得出来说这些疤痕、这个化妆过或者这些疤痕都其实捕捉得非常的好。那之所以这样，你必须要你从如果你要做一个虚拟演员的时候呢，你的基本功要打得非常的好。所谓的基本功能就是你这些建模啊，还有这些捕捉它皮肤的细节的部分主要是，因为这些如果没有这些东西的话，其实你做的东西就会不像是那个人。
我们也是因为这个技术得到这个所谓的今年这个奥斯卡奖的肯定，那这就是我们团队四位获奖人，包括我的前辈们以及我的好朋友。除此之外呢，这个系统也曾经我们把它搬到这个美国的这个总统府白宫过，啊，我们去扫描奥巴马总统的头像，我们设计这样的一套系统呢，然后呢让总统可以坐在正中间，然后呢很快速的扫描他脸部的一些几何资讯，这就看得出来说这是他的捕捉下来的结果。可以看出来，因为这个奥巴马总统脸部上非常多的细节，像是一些毛孔啊，这些像痣啊，或是像皱纹都捕捉得非常好，这是很重要的。因为如果人没有这些东西，如果我们只是把它绘制成一个很平滑的一个皮肤的话，它就不会长得像奥巴马总统。所以这个技术再加上 3D 列印，其实呢，我们是帮他们做一个这个所谓的总统雕像的一个计划。所以呢，以往的做雕像的方法就是说，我可以拍，就是拿他的相片也好，然后我们再去请人，请艺术家来负责从用手工的方式去把他的坐像雕塑出来，但是以这样的新技术，它可以利用3D 列印的方法把整个雕像列印出来的时候呢，所有的细节都会被捕捉到非常的完美。那这是原本用手工去做是没有办法做的事，因为没有办法用手工的方法去把每个毛孔都把它雕刻出来，或是每一个细纹都雕刻出来，但是用电脑的方式来记录这些事情，这是可以达到的。那最后一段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所谓科技，因为科技其实是非常快速发展。我本人在 Google， 那我们这是一个软体工程师，所以我们学到一些软体工程师的一些思维。其实科技是不会走回头路的，只会慢慢东西只会慢慢变快，越快然后越好越便宜。像大家的，比如像是电视，大家家里的电视，现在一个很大的一个一晶一幕的电视，其实说出来你以前要买，因为可以用非常便宜价格去买这样的东西。那而且慢慢的。电视越大，然后反而价格也没有变得比较昂贵，就是因为科技快速发展，然后呢，这个制程来讲的话呢，它只会往前进，不会往后退。我就举个例子好了，这个是这跟我本身做的相关，就是我们做这个驱动这个数位演员的技术。这以前这是我的好朋友，他们做了一个类似 3D 扫描脸部的技术，可以看到那边有个很大的这个投影机，旁边还左边还有这个几个这个相机去。要捕捉他脸部的一些动作之后呢，就可以套在一个虚拟的角色，比如说马上看到的是他可以套在这个 Batman 里面 Joker 的角色。但是说穿了，这个系统是非常大，这是在实验室里面的一个成果。所以接下来呢，慢慢的变成说，哦，原来那套投影机跟这些相机就会变成一个很小的模组，这个模组就叫所谓的 Kinect， 就是微软他们出的一个体感的一个 sensor。所以你用这个 sensor 呢，就可以取代掉那个很大的、很笨重的投影机，加上这些相机，但你还可以做到一样的效果。在若干年之后，尤其是现在，现在这东西已经变在做在手机上面了，已经不是那个体感的 sensor 那么大一个放大的，而是已经直接做成一个非常小的模组，直接放在你手机的上面。所以呢，像是 Apple 就是 Apple 的 iPhone X 上面就有这个功能，可以让你做所谓的 Animal 级这种动作。你可以用这个手机上面的一些这个 sensor 呢，去驱动一些像是这边所秀出来一个很可爱的角色的表情。这个表情是可以用你自己的表情去传达的。所以呢，科技的方法是慢慢的快，这全从开始到现在，其实也不过10年的时间而已。或者说，以前像是我们做电影的时候，要需要把这个算是玩命关头这个镜头，需要把他弟弟的这个，因为他弟弟那时候是演这个替身的角色，换成他的数位的脸。那这个过程是非常庞大，就跟我刚刚介绍这个我们重建格雷斯凯利皇后这个这样的一个过程，你要把他的模型建出来，然后再去绘制，然后再把它去贴在这个真的这个替身角色上面。那这个过程是非常复杂。但是说穿了，其实现在有些很小的一些团队呢，他也可以。绘制出来非常真实的头型，像是这个只是一个不到10人的团队，他们可以绘制出这个完全的 CG 的一个所谓的一个女高中生的一个模样，然后看起来是非常的真实。所以原本需要一个非常大的电影团队来制作这样的过程呢，事实上你需要就是只用一个小团队就可以了。那或者说，以前像我们要换脸的时候，你要做模型也好，就是你要做好模型，然后去打光，然后再把它放在背景上。现在直接透过这种机器学习的方式呢，你可以像是这个是用所谓的 Snapchat 这个一个手机上面的一个 App，你就可以直接换脸，把男变成女，女变成男，
然后这个就是完全不需要任何的一个传统这种建模啊，或是打光啊，或是绘制的动作，直接就是一张影像进来之后呢，就把一个男生的脸换成女生的脸。对，所以机器学习是一个蛮有威力的一个工具，然后它可以做到非常多的事情。还像是说，现在很流行这个所谓的 deepfake， 就是说你可以用某一个 video， 然后呢，就某一个角色，比如说 A 的 video 呢，但是我用 B 的这个言语去驱动它，就是它可以说出一些它真的完全没有做过事情，但是我看起来还是很像那个人。那这都是科技慢慢的往前走的时候呢，会带来的一些新的，不论是转机啊，或是危机也好，那这是我们非常真实的思考的一个话题。所以最后呢，大家去想想到底什么是真，什么是真实啊，这是非常重要的。那我觉得在这个未来的社会里面呢，这些事情一定会发生。但是我们要去如何了解这些事实，了解这些技术的本质，然后呢，去思考说如何去应用这些科技也好，或者说怎么去防范这些科技会造成的一些危机也好，那这是非常我们需要去大家努力去思考的方向。谢谢大家。